搂个小八爪。这大米好，全都是大米啊，特别香。还有么这？很多朋友啊，老是问我们家八爪鱼怎么做好吃。如果啊你不会做，我给你推荐一下，这是咱们给你们做好的熟食的迷你八爪鱼，给你们去过内脏、去过牙齿的香辣口味，回家呀加热一下就直接可以吃了，肉质特别的鲜嫩 Q 弹。如果你也想吃，来我直播间或主页小店都有。